波妞咳嗽还打喷嚏，布布帮忙拍后背，还提醒贾静雯不要拍照了。本文首发于企鹅号，未经授权不得转载，违者必究。妈妈是超人3自从开播后，这些可爱的萌娃们就让网友们喜欢到了欲罢不能的地步了。这一季的节目中最受欢迎的萌娃，肯定就是贾静雯的女儿布布了。布布还有一个才1岁大的妹妹波妞，她也是一个暖萌可爱多，也是贾静雯夫妇的心肝小宝贝。贾静雯称波妞是翻版的修杰楷，网友们也发现波妞长得更像爸爸一些。平时的修杰楷也更宠爱波妞一些，波妞的一些呆萌小动作就能让修杰楷乐上半天了。最新一期的花絮中，贾静雯给姐妹俩放了首欢快的音乐，波妞一听到音乐，竟然会跟随的节奏点起了头来。修杰楷一看见就超兴奋，这种宠溺的小神情藏都藏不住了。修杰楷还忙不停的就掏出了手机，帮波妞记录下了这一刻超欢乐的时光。波妞这个小可爱，不但修杰楷很宠她，布布就更宠她了。平时的布布不但很爱护波妞，还很关心和照顾她。布布也确实称得上是国民好姐姐了。毕竟布布只有2岁大，能有这么强烈的亲情观，确实很不容易了。在贾静雯的手机中，有一段布布和波妞的互动视频，视频中的布布简直把波妞宠上了天。当时的波妞应该是有点小感冒了，帮她擦鼻涕的时候，波妞忍不住扭过头去，还不停地打喷嚏和咳嗽着。波妞的状态看着就不太好，从手指的粗细上就能猜到，帮波妞擦脸的人肯定不是贾静雯。当时的贾静雯应该拿着手机在帮波妞录影呢。这时，波妞又开始打喷嚏了，突然有一只小手从画面的下方伸了出来，一看就知道是布布的小手。让人倍感暖心的是，布布竟然很贴心的帮忙拍着波妞的后背。布布这是在帮妹妹缓解咳嗽的不适感呢，这也太懂事了吧。不过波妞的还是咳嗽不止，打起喷嚏来也是一个接着一个了，感觉很不舒服。又过了一会，布布索性把波妞搂在了自己的怀里，不停地在帮忙拍后背。布布还提醒在拍视频的贾静雯不要拍照了。贾静雯也想记录下布布暖心照顾波妞的瞬间，所以并没有停止拍摄。这时的布布就有点不高兴了，一边继续在拍波妞的后背，一边就有点严肃地对着贾静雯说道：“你不要再拍照了啊！”
贾静雯依然没听布布的话，布布竟然直接伸出了小手来，要去挡镜头。这个小可爱确实太懂事，太暖心了。此时在布布心目中，照顾好波妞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最后布布还很理智地指了指波妞，对着贾静雯说道：“她在打喷嚏，先不要拍了。”贾静雯能有如此乖巧懂事的女儿们陪在自己的身边，她的幸福确实让人羡慕。网友们喜欢布布，也是因为她是一个心中有爱的暖萌妹子。有爱心又懂事的孩子，当然是人见人爱的卡。